用贺岁片嘛，一定是一起跳的啊。对，破亿呢就在往上十公分，破亿，往上十公分，掌声鼓励。那我个人的尺度呢，是可以破到腋下这里。不介意，你们不要为了保守我的贞洁而不让我破到腋下。我其实很期待破到腋下，好不好？好。好啊、那回是小白也可以吗？小白要重现电影经典画面，他到时候会只穿一条三角裤在现场。哎，怎么会？我免费主持。我穿的是四角。你穿的四角裤吗？没关系，他会穿。四角裤在我们现场的人一人一刀把它剪成三角裤，好不好？好，就这样说定了，大家一定要啊，老定九楼，看好八九嘛，赶快去看就对了。